你们要去哪里呀？他去。好可爱哟！变成鲨鱼，然后潜到水里面去，潜到水里面，你的脸要潜到水里面啊，脸可以潜到水里面吗？可以吗？继续，打开了，哎呀，跑出来了，抓到了，然后打开。哦，用手抓哦，哦哟！我觉得萝卜不够吃哎，它吃好快哦。我们不是有一只马，我们还有其他马哎。